我们的特别是刑事诉讼制度一些改革，我们是走在台湾的后面，可以说是步台湾的后尘。像包括说现在超职权主义，像这种对抗制当事人主义模式的转变，原来这边的刑求，我们叫刑事逼供，如何去限制，如何更多的排除非法证据，是吧？但是我们认识到，其实大陆认真的搞法治才不过30来年，刚才王教授也讲台湾这起码100年，可能这个是需要有一个过程，我们会共同的努力希望我们的明天更美好。谢谢大家。非常高兴今天的这个4个报告，再加上3个评论，都非常的深入那王派生老师把台湾的这个流氓制度再往前延伸，知道它发展的这个脉络，丰富了台湾经验的深度跟内容。那我们何老师再进一步的把这个现在劳动调养制度在大陆的这个脉络之下，本来就有那一种这个劳动改造什么那样子的一个，我把它称为 inspiration 那种情绪或者那所以他2个老师都分别提出，台湾跟这个大陆又在发展同样这一个制度背后的一些脉络上的差异跟相同那换句话说，2个不同的土壤长出了一个类似的东西，这个类似的东西，它里面的类似性是什么？就是违反人身自由，违反 due process， 违反什么？就是违反当代的宪政主义以及人权所要求的一些基本条件。那这也是为什么是包括孔建荣老师还有我们大家所有在法律界的人在关心这个问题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出发点。所以这样一个不同的脉络，呈现出一个相同的制度，但是终究在发展的过程当中，台湾发生了从威权转型到民主，那发生了这一个大变化。那大陆现在当然也是一个 transformative society， 各种角度都是在转变。但是它的转变的方向跟时间跟脉络是不同的。所以刚才王泰珍老师问我们说，是不是真的了解台湾的流氓制度，包括是不是了解的够深够远？另外一方面是对于这后来废除这一套制度的脉络，是不是了解够深刻？为什么它最后会被废除？是什么样子的一个条件才废除？是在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我个人会把它称为叫做反省网络，一个反省的 network 之下，才可能发生了最后把流氓制度做变化。第一个，宪法的条文很重要，一定要这样。宪法第8条，在台湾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宪法第8条 matters。如果一个国家对于宪法条文是什么不是很重视，那你就不会有这些反省。第一，第二，有一个在发挥功能的宪法法院，一个 judicial review 的制度在发挥作用，这是透过法院一次一次的解释，最后才促成这一个改变。第三，可能有些人知道，有人不知道，这过程中还牵涉到一个法官本身看到审理这些案子的时候，发觉有问题，他自己最后提起释宪，所以又有一个有良心、有反省的法官提出来。那当然，这中间又牵涉到市民社会对这件事情的反省。虽然它有它从日治时期的一些历史背景以及社会条件支持，但是后来有这些改变。如果把这些整体加起来，都叫做一个台湾民主转型之下所形成的一种反省网络。这个反省网络如果放在现在的大陆的情境来看，对宪法是不是很重视？宪法里面有没有这些要求？不是那么重要，而重要是不是很重视？有没有 review 它的机制？有没有 review 这些宪法的机制？有没有愿意
站出来的法官，有没有那样一些市民社会的条件？这些整个加起来，都变成是在比较这两个经验的一些基础。当然不能这么形式的比较，因为我个人了解，即令是在今天的大陆，还是有很多在反省这个制度的力量在。那一个最大的不同，比如说，在大陆的这一个劳动教养这个制度是有受到国际关注，是有受到国际关注。在台湾流氓制度，就我所知，很少有国际关注要人反省或改进。后来他都从自己因蹦的这一个从底层而来的民主运动，那后来慢慢的透过这个反省往后自己改。所以有很多地方确实是不一样，确实是不一样。那这也是形成了我们今天讨论这一个课题的一个重要基础。那我觉得几位非常难得的把这样的一个写成书，那现在又有中文的译本，很值得我们好好去看这个课题，当成是一个从个案里面去看一个更大的问题，那就是今天台湾跟大陆的它有相当多的脉络上的不同，时间上也好，空间上也好。那我们到底怎么去看台湾经验？台湾经验是一个工具而已，是为了大陆好为工具而已，还是台湾的经验本身本来就是台湾，生在台湾，发展在台湾，本身就要经过这样的。它好也是台湾人民好，不好也是台湾人民不好，但是它有一个附加价值，很可能可以给大陆带来一些启示跟一些反省。那如果这一些讨论我们认为它重要的话，好好去了解两个社会的脉络跟真实，非常非常的重要。我现在先把我刚才听完这个非常精彩报告的读书心得，先跟大家来报告。那这样可以提供大家进一步讨论的这个空间。我们现在是不是大家同意？我们就 open the floor for discussion。现在就开始，请大家有什么问题都可以提出。我们在座有很多很活跃的律师、教授、学生社会团体各方面都有。我们非常难得有这么好的 audience 在。那现在请各位看有什么问题？是陈德富教授。首先谢谢今天这个每一个讲者都讲得很精彩那刚刚有请那个王才生老师对那个台湾流氓制度100年做一个非常准确的分析。那尤其是对于那个社会的所谓的民主制度的改变，还有思想的启发、文化上的改变，然后接着当然是大法官解释等等那因而导致这个台湾流氓制度的废除。那同时我非常印象深刻的是何教授，因为对这个大陆的劳动教养制度我不太熟悉但是你刚刚提供了一个让我非常印象深刻的说法，就是你认为那个大陆的劳动教养制度它的生成跟演化呢，是有它的思想上的基础，是有它的制度上缺口的基础的那基于你这样的看法我就有一个问题想请教。就像那个王太生老师有指出说，台湾为什么劳动的这种劳改制度会被改变了它的原因嘛？那你刚刚说，大陆的劳动教养的制度的生成跟演化也有它的原因嘛？那我想了解一下，这个大陆现在想要废除劳动教养制度，它的原因又是什么？因为在台湾，我们刚刚那个王教授看得出来是说，有很多的教授，新的教授，第2代、第3代就带了这个西方的思想，然后民主运动的演化。那好像没有大陆至少没有民主运动嘛，那大陆好像没有民主化，那为什么这个共产党会想到说，共产党自己会想到去把它废除掉？这个到底是为什么？以你的观察，因为我觉得你刚刚的分析非常有趣，谢谢。回应谢谢你的问题。我觉得你的问题让我们从一个很好的角度来审视这个问题。其实我们觉得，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废止，可能在一定程度上要归功于一些个人的人生悲剧。
其实我们在司法制度的进步过程中，往往也会看到这样的影子，就像看到一些冤错案件，它会推动我们司法制度的完善。也没有这些个案的发生和披露，人们可能会觉得我们制度还不错啊，是吧？运转的挺好，虽然不是最好的。劳动教养制度也是一样，就最近这些年披露了一些非常恶劣的劳动教养的制度，在社会上产生了广泛的影响。比如说堂会啊，我想他们肯定也了解的比我更多。那么就是这些案件，让社会上不仅仅是那些领导者，在很大程度上是社会的民众看到了劳动教养制度中会产生如此恶劣的一个本来是很好的善良的人，没有任何过错的人就被抓起来，就像我刚才讲到摄像机案件中的那样的人。那么这些就在社会中形成一种推动的力量，当然也有很多学者的呼吁，是吧？然后才会有上层设计者做出这样一种回应。所以我觉得这个废止其实也不是偶然，从时间上讲，10年也蛮长了。就是我们看到这种明确的呼吁，已经至少有10年，这是我个人的认识。谢谢。其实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想问 Maggie 跟 Jerry， 就说其实我们的大法官已经3次宣告这个条例违宪，那我们事实上也有很多的学者对于减速流氓条例写过文章，可是台湾没有任何一个学者像 Jerry 跟 Maggie 这样子进去直接做第一手的访谈。好，我觉得这是让我非常在看这本书的时候很深的感动，因为做这个访谈非常的辛苦。那么我自己在做实证研究的时候，也觉得真的是非常的苦力活。那I'm curious， 就 being a foreign scholars， 你们在做 interview 的时候，你们觉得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还有，你觉得你们的 interview 如果今天是台湾的 ，for example criminal law scholar like me 去做，会不会有不一样的一个结果？对我 just very curious about that when I read it。我觉得有兴趣的问题。为什么公安部警察系统想保留这个系统？为什么需要？因为一方面，我们觉得共产党控制所有的法律机构，不只是警察院、法院。可是如果是这样，为什么这个警察、公安部要避免，不要通过检察院、法院？意思是因为虽然党控制检察院、法院，这些机构还是起一些作用。So， 这个值得考虑研究的问题。检察院、法院起什么作用？为什么警察总是不要通过的？应该现在考虑取消废止劳教之后，公安系统的反应是什么样的反应？他们只接受吗？或是他们正在找别的方法？应该考虑到具体的情况。公安部警察将来怎么分配原来的劳教的这个工作？我们已经知道有一些原来的去劳教的会上，将来应该通过法院，就像新的最高法院的院长已经通知下级的法院法官，将来应该处理很多新的案件，他们的工作这个要求应该怎么样？多少案件他们应该处理？他说可能是10万新的案件，这个增加他们的工作任务很大。可是很多其他的会上不去
形式系统，有的很多毒品问题的人，这个应该去毒品的机构，还有妓女问题，他们也应该去妓女机构。虽然说取消劳教，可能还没有取消其他的行政，只有这样取消。我们不知道还有其他的组织，所谓的法律教育所 （legal education units），谁去那边，警察还是可以决定谁需要这样的所谓的法律教育，这个也是行政这样。还有黑监狱，可能扩大黑监狱的作用。原来的劳教对象可能将来去黑监狱，还有其他的可能性。治安管理处罚法可以给警察机会，给违法国家规定15天在看守所，也可以去辞别他，如果是要的话。有很多其他的办法，最坏的办法是完全无法解决的。我最担心的问题是，这个警察跟他们的这个助手，经常完全没有法律依据，抓人，有时候抓法律系教授，非常严重。我们不知道将来他们怎么分配原来的劳教的对象。我们就是开始学习这个问题的时候是2005年还是2006年，在那时那个减轻流氓条例还存在，所以开始学习的时候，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因为还有这个法律，但是慢慢我们发现很多人在台湾，他们不知道这个条例存在，他们也不管，我们就是开始学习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跟一些台湾学者在一起做这个研究，包括王兆恒，他给我们很大的帮助。然后从2009年开始，我们发现没有减轻流氓条例，所以我们学的真的是一个历史的书，所以我很高兴。但是我想，因为在台湾那个减轻流氓条例那个案件越来越少，所以很多学者他们说这个不太重要，因为人多。但是现在可能后来人不多，但是我们觉得对台湾的历史，台湾的现在，就是对大陆有很大的很多的也是 reflections 可以反映一下所以我们觉得是很重要的书，人不多。最后理解，最后他们不给我一次点，说300多人，他说192位。好。Did you encounter or face any difficulty when you process your interview? As far as 你们有没有遇到哪些困难或者 frustration or 取得 access information? 我们平常在大陆那个程度很不好，所以我们在台湾。